我被相亲对象给嫌弃了，他居然不喜欢我的猫，我又想算了，还是应该找一个喜欢我的猫的相亲对象。你们说是不是，朋友们？家里面给我介绍了一个相亲对象，然后我给他发了一张老白的照片，特漂亮，但是他说他不喜欢猫。但我总不能为了一个相亲对象，对吧，把猫给遗弃了，这也不太仗义。所以老白，你要记得啊，记得今天我对你做的这些仗义的举动吧，好吧？哎呀，这么漂亮的猫，为什么会有人不喜欢呢？可能是嫌这个猫掉毛吧，很多女生会嫌猫掉毛的，那就没办法了。